道是我们的拉沙面。拉沙面是马来西亚跟新加坡非常具有代表性的美食，那也是我们热浪岛的超级招牌经典的名菜哦。那拉沙呢，它是被评选为这个史前必吃的美食之一。那我们呢是用非常新鲜的姜黄、香茅、南姜跟咖喱爆香之后，再加入浓郁的椰浆，让每这样味道呢非常浓郁，每一口呢都会吃得到它的鲜甜。对，这是我们的拉沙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呢，我要介绍我们的泰式酸辣火锅。泰式酸辣火锅呢，泰式酸辣汤底是这个泰国的国宝汤。那我们运用大量的新鲜的香料，香茅啊、柠檬叶啊，还有这个罗旺子呢，下去熬这个汤，所以它的汤头喝起来会非常的浓郁，然后而且酸是属于顺口的酸。那我们因为呢，这个火锅的汤底跟拉沙面的这个汤底呢，被我们的随缘企业公司呢，选上，觉得哇，这两个汤头太棒了，所以跟我们联名呢，出了泡面、南洋拉沙拌面跟泰式酸辣汤面，目前在全省的通路跟全联都可以购买得到。接下来是我们的咖喱棒棒腿。咖喱棒棒腿呢，它是非常费工的哦，它吃起来外酥内嫩，它是用顶级的豆皮豆包下去腌制天然的南洋香料，腌完之后再把它卷成鸡腿的形状，然后经过我们厨师的妙手，把它炸得外酥内嫩，口感非常好。我们客人说哦，这个比肯德基的鸡腿还好吃，是，然后再沾上我们特制的南洋的酸辣酱，然后沾一口，非常的美味。接下来是我们的招牌饮品七叶茶。七叶茶是我们自己种的一种香草植物，叫做七叶兰。那呢，它组成这个饮料呢，它会带一点芋头的香味。很多客人会误以为是七叶胆，七叶胆是中药，它会带苦味。那我们的是香草植物七叶兰，它会带芋头的香，对身体一样非常好，可以有保健的效果。然后我们的甜品摸摸渣渣还有奶酪。那摸摸渣渣呢，我们有都是自己纯手工做的，绿色的果冻呢是我们自己种的七叶兰做的，红色的果冻是甜菜根下去制作的，都是非常的用心。那七叶奶酪呢，也是我们自己种的七叶兰跟鲜奶下去做的奶酪，没有加一滴水，那我们大家都可以尝试看看，我们甜点非常的用心制作。